こんにちは、LBC です。안녕하세요、LBC 입니다。大家好，我是 Elvis。中意去日本嘅朋友咧，应该同我一样，对日本嘅美食咧系毫无抵抗能力噶。唔知道大家又中意食边一种咧？究竟系 sushi、sashimi、oden、ramen 定系 omelette 咧？不过无论边一样嘢都好啦，日本嘅美食咧都系非常之吸引噶。而讲开食，大家都知道我今日集要同大家介绍嘅日剧，亦都系同食有关啦，就系、是《Kodoku no Gurume no Ku》孤独的美食家第六季啦。故事围绕男主角在工作的间隙去到不同的餐馆吃饭，好像很简单，当然不是啦，因为他的餐馆全部都是真实存在，而且里面的食物都是非常之大众化的。作为日剧迷的你，又怎能够不跟着日剧的足迹一起去吃好西呢？不过这个剧集除了是讲食文化之外，也都非常之着重男主角吃东西的情景和心理的描写。而当中有一幕呢，本身是关东人的男主角就去到大阪出差，吃了一个非常之好吃的猪肉蛋大阪烧 Okonomiyaki。 我们一起看看この駄菓子のダナ感じ、このダナ味、俺好きだ。ソース味のカリカリ豚バラ、うまい。どれ？大阪スタイルの構え。是不是很正呢？当然看完日剧都要学回几句日文，去到日本才可以吃好西的嘛。今天就教大家一个句式，等大家去到日本的时候，无论你想埋单落单，还是想要 menu 或者要什么呢，都可以用这个句话的，就是 Manu Manu お願いします。打个比喻，譬如我想要 menu， 我们可以说 Menu お願いします。 Menu お願いします。好了，看完 menu 想落单了，就可以说ご注文お願いします。个注文我理解します。食完嘢啦，饱啦，要埋单，要俾钱啦，我哋就会讲お会計お願いします。お会計お願いします。咁大家咧学识呢个句型，去到日本应该就冇问题啦。我哋下集见，またね。ザキミ。